燕燕，妈妈，我不想干农活，这么大的太阳会把我晒黑的。你可能在家里撒货不敢，你踩着皮坑能撒东西啊？妈妈，不想干活，我想干就不干了吗？走人路程都是干活，都干。妈妈，你不要走的那么粗鲁，我都可能把脱水弄好了。妈妈，你把我皮坑毛毛拽的大不起来了，大夏天穿啥皮袍哎？啊，快点打！毛毛，我不想干。你干的哈？你上早点。我把我的毛毛压扁，炸不起来。妈妈，你干嘛？大夏天的穿啥皮袍哎？天天热乎，你啥活不干的？妈妈，你粗鲁了。别了。我不想干，我想干都不干了吗？妈妈，你这样不好。你为什么天天老是让我干活？不干活哪能呀？啊，要了药嘛，打完了，三两秒打的快，去家里去打药。妈妈，这个是坏的，打不了了。一点都不带坏的。妈妈，这太晒了，快点去干。妈妈，我想回家。妈妈，早回到家，你赶紧给我干活呀！你说嘛？这不太适合我，适合你哪？听话。很晒。大活不能光回来啊！啥东西啥活不干，一天到晚知道了，妈妈。雨佳，雨佳。天灾，雨佳！妈妈，雨佳！啊！给你天灾天灾，我给你端的饭，你赶紧回家吃饭吧。不打了吗？不打了，不打了，妈妈打了，来来来，你再回家。怎么了，妈妈？天灾灾，等会儿妈妈打。可是妈妈，我那边。还没有打完呢，没有打完，一会儿我打，你别打了，太热都。没事的，我给他搞完吧。你别搞完了，咱给你回家，给你回家。妈妈，你这个怎么跟上午的态度，不太一样？这天太热了，太阳太毒了，给你带回家，给你。妈妈，我跟你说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然后，其实呢，这个。我的头，喂，牛，牛，牛，来来来，一来就好鬼，给你，